尊敬的战友们好啊！今天是1月8号，文贵报平安直播。我现在盯着那电视啊，我盯着那电视。我今天跟没有录播啊，战友们，我可没录播啊。谁要录播谁录播啊，我可没有录播。我今天我在这电视上看的，我是管不管用？我现在看着电视了啊，现在看着没断号，不能像昨天似的，这播了半天没出去，这是什么情况？这是啊？啊，是不是战友们啊？尊敬的战友们好，你们健身了吗？这个根据过去欺民贼们的判断，文贵假健身。刚才我弄了一盆水到头上了，咵一下子，为了表现我健身了，哈哈，欺民贼们，哎呀，真是搞笑。这个一个美国一个大媒体啊，正在做一系列的报道。其中一个啊谈到的话题就郭文贵的健身，说连郭文贵的健身啊，他们有些这个共产党海外力量都怀疑他啊，表示怀疑，这是其中之一话题啊，很搞笑。亲爱的战友们啊，这个前天晚上啊，我吃了好多好多，我超辣，我爱吃辣的，没什么辣椒辣的我难受的，结果前天啊跟这个朋友吃火锅，吃的我辣的我呀，上厕所就是那个什么疼，你知道吗？然后呢，这嘴这块也起了大泡啊，吃太多火锅。然后我血压从来都是心跳49，这个低压都是这个70啊到这个100，这昨天就到了这个一下到60去了啊，吃太多了啊。这个但是呢，健身啊特别特别好，所以战友们一定要健身。啊，特别重要。现在呢，向大家汇报一下啊，咱们这个春节联欢晚会到底搞不搞？很想听听战友们的心声啊，搞不搞？搞呢是这个在中国的春节时间搞，也就中国的时间啊，30晚上，也就是美国的纽约东部早上搞啊，还是纽约时间。搞春晚，这是一个话题，到底是中国时间还是美国时间？第二个，亲爱的战友们，咱们到底这个春节联欢晚会，大家认为啊，这个搞多长时间？是搞一天、两天、三天？第一天搞，第二天搞，第三天搞，还是说就当天搞上几个小时？这个节目呢，其中啊，咱们请来这个半农先生，还有美国的一些人士。谈谈这些过去这几年发生的事儿，中美的事儿，新疆的这个集中营的事儿，还有一些西藏的事儿，香港的事儿，台湾的事儿，还中美政策的事儿啊。接下来将发生戏剧性变化，中美贸易的这个事儿啊，都谈谈。同时呢，也让我们的凯琳小姐呀，这个给大家谈一谈，这个她整个的成长。特别到中国这个读书学习几年，他对中国人的文化和西方文化的感受，和对中国在中国发生的一些事情，和他为什么到这儿来工作啊？放着这个高出几倍的工资不要，要到我们这工作，我觉得让他谈一谈西方人的爱情观和价值观和我们有什么不同啊？我觉得这个挺重要的啊。大家他特别愿意跟大家互动。就这小孩啊，谈起有时候吓你一愣一愣的，所以大家可以连线。同时呢，也希望和我们的这个爆料革命的这些社交媒体的战友们连线互动啊，这非常重要。同时接受就 Sara 现在是呼吁的，很多战友录视频啊，一分钟为限啊，不要太长，就是中国社会的现状啊，维稳呐，啊。一些看法呀，现在经济的困难呢，特别是港澳台地区啊，特别欢迎。所以说，希望战友们踊跃参与，希望给我留言啊。然后呢，根据你们的留言，还有我们这战友的很多代表们的意见，我们做出决定。另外一个也请战友们啊，这个提供一些你们所知道的啊，例如了就是这些。孙立军啊，孟建柱啊，贝尔乌啊，杨澜呐，赵钥匙这样的故事啊，还有一个就是马云呐，杰克马呀，这些事儿都提供出来啊，这很有意思啊，很有意思，要让咱们中国的14亿人老百姓
把文贵看春晚啊当成一个可期盼可相信的节目，大过年的不要被人家再骗一年。中国这个运气啊，过去七十年的问题就是春节联欢晚会啊，春节联欢会的头一天一过年你就被人骗啊，坐在那一家人家准备好啊，我过去都是老看春节联欢会，所谓的在那大过年第一天就被人家洗脑，唰给你洗，比那干洗剂还厉害，你洗脑，然后欺骗你。你说这能好吗？这第二年运，买股票赔，投资赔，买房产房产跌，明年比今年更辛苦。说这就过去七十年发生的事儿。所以春节联欢晚会的第一年就把中国人脑洗了，你就被骗了啊！你不可能运气好。所以说，聪明的战友们一定要看啊，一定要看这个文贵看春晚，句句是真话，帮助明年投资看清楚真相，能赚大钱，还让你身体健康啊，还搞健身，多好啊！我看一看啊，多少战友？好，所以说战友们，这个希望大家给我留言啊，在国媒体私信里面给我留言，我会这个看，然后呢，根据大家的这个建议做出决定，好不好？另外一个，这个春节快到了啊，春节快到了，很多人给我留言当中啊，提到有一些这样那样的建议和想法，有些战友呢，我给你回了，这个有些战友没回的，希望你不要介意，因为实在是有时候可能太多啊，希望不要介意。但是呢，我请战友们要了解的事情，有很多战友跟我之间，都有默契的，知道什么样的情况下给我留信息，我一定会看。我在这不能公开的说，啊，随着我会各自的告诉你们我们联系的特殊方式啊，这个咱们会联系的更加紧密。注意看郭媒体私信啊，郭媒体的私信。昨天晚上啊，我这个接到两个电话，这个电话其中一个啊，就是我山东老家啊，就是山东老家济南那个朋友打来的，给我讲出了济南啊，就是这半年来的经济情况、房地产情况啊，真的是很惨很惨的。再一个就是这个癌症爆发率。医院，因为他的妻子是济南人民医院的，这个说这个癌症爆发力太高了，这个污染太可怕了，啊，说了以后让我心里很难受。其中他谈到一个这个医院啊，他的医院还有他这个单位，啊，只人人看文贵爆料视频，大家互相传阅，而且现在大家都得出了结论，过去两年文贵的爆料经历了事实的考验，现在很多人就把过去中央电视台对文贵所谓的郭文贵通缉犯逃跑、什么骗子、什么冠军刘成杰这事儿，大家都是朗朗上口啊，朗朗上口。特别是啊，在这个千佛山脚下聚会当中，文贵爆料都是大家老人啊，锻炼必看的节目，在某些餐厅房间里边专门可以选看郭文贵爆料视频，有人到房间吃饭就是放文贵爆料，还有放这个路德访谈啊，路德访谈，还有咱们澳洲的细思极恐的节目啊。最近说有人看那个日本的李小牧先生啊，说李小牧这个在日本现在要整出大事来了，要关心李小牧了，这个李小牧的被这个路德采访的视频他们很愿意看，看了只要沾点色情的事大家都感兴趣啊，老少皆宜。去了这个德州，他去了德州出差几天，在德州他说这个各个乡镇啊，他都打听你们看不看公卫爆料，很多人说都看公卫爆料，说那个他们当地那个叫摩的啊，这摩的的人在等的时候都看啊。所以说这个文贵爆料已经成为中国人民啊生活当中最重要的事件，这是过去两年最重要的，而且大家都朗朗上口，忘其闪啊，鬼子气儿啊都知道，鬼子气儿都知道，孟建柱啊，孟书记啊
都知道鲍刚芳啊，还有今年春节联欢晚会要上主持人的董卿啊，这个大家能想到为啥今年董卿要上，大家看一看今天中国的江山还是人家孟家的，还是人家孙丽君的，还是人家强家的啊，你报滚滚，你报啊，你报的人全上官，你报黄燕，黄燕出镜啊，你报是不是搞那这个什么个大安新区去了，建设部副部长，你报董卿，董卿搞主持啊，你报这个我的情人，我的情人就起来，然后你看孙立军，孙立军管理港澳台去了。所以说你大家现在发现啊，整个上海的权力和势力，南普陀会议的召开者到今天还是老大啊，还是老大，这也是这几年啊大家的较量当中啊没有被改变的，而且越来越占上风，这也是中国下一步的就是盗国贼之间较量给我们带来的机会，大家千万别难受，这是好事儿。没有孟建柱，没有孙立军啊，没有王岐山代表江家势力，代表朱家势力，代表了盗国贼的势力和海外几万亿中国老百姓不怎么关心这爆料啊，没有对手的时候或者对手很模糊的时候就没有人观战了，就像看电影一样，不管多大的故事必须得有情爱，得有人物，现在咱有人物啊，这是好事啊。所以说这个我老家这个朋友跟我说，他说这个过去山东人哪几都知道上几个官，哪有知道你这个是孙立军的呀，是吧，现在人人都知道孙立军厉害啊，这个人不是一般的厉害啊，这个孟建柱厉害啊，他们说能孟建柱真厉害，很多经侦的，很多这个公安的公检法的人说这个孟建柱的这个政治手段不是一般的厉害。然后现在这个刘特佐啊，文贵最早爆料刘特佐事件，他们觉得开玩笑啊，现在刘特佐大家都知道厉害，特别是他说有一个山东的政法委的这个原来的一个厅长是江泽人啊，他是从江苏去的，好像啊江苏去的一个厅长，说他早就见过啊这个冠军，也见过刘成杰，那不是一般的牛啊，他说这个郭文贵能爆这料，他说这是捅天捅个窟窿，然后说这个刘特佐说他也见过刘特佐，说那刘特佐他说到上海来，到江泽来，他说到上打电话让我们接待，都是孟书记办公室孙立军同志啊，他说那我们都是一级人物对待啊，他说那刘特佐到哪就想干啥就干啥啊，没人敢管，没人敢问啊，都知道是孟书记的家人，所以他说文贵你这个爆料太猛了啊，太猛了啊，内部人都知道咋回事，都知道。然后这个最近啊，看到这个美国这一系列的行动啊，他们说觉得有意思啊，所以说咱们这个爆料啊要爆有用的料，爆真实的料啊，通过时间向党内向国内的咱们的同胞们证实我们爆料对大家的威胁啊，哎，我现在看来有啊，这个我在电视上我盯着昨天我讲了半天结果发现没出去，这是什么情况，但是路德先生每次转播我把我的脸弄得都跟屁呲的似的，弄得我那脸色极难看啊，路德先生你整明白这回啊，你别搞录屏，你不要录屏，你要用 live stream， 人家政治小哥都把那郭叔整得特别好，但是政治小哥这家伙现在越来越坏，我跟你说我已经是上百次呼吁他，你把豆豆藏哪儿去了，就是不回答啊，就是不回答，你说这政治小哥咋弄这玩意儿啊，有信仰的小哥专门金屋藏豆，你说怎么弄啊，没法服，没法服啊，没法服啊。另外再有呢，这个最近啊咱会喜事，路德访谈和怎么着有闪呢，路德访谈和战友之声啊将有新的信息来，我现在不都说。另外一个昨天我说的本来是下周到这个华盛顿去作证的事儿，其中一个最重要的啊就是到因为我们起诉了郭宝胜，然后这美国起诉以后，首先我们要把跟对方
给对方的律师提供我们起诉他的理由文件，在法官指定下双方交换证据，我们给他提供了是个几千份的文件啊，几千份。郭宝胜就在媒体上喊话，从未给我们一张纸。最后我们决定是11号星期五在这个华盛顿啊，接受对方律师对我的问话啊，我决定去。你想想安保团队啊，酒店，我那酒店订的是12000美金一晚上，因为我去过打折，大概6000-7000美金吧，加上保镖团队，然后呢防弹车辆啊，这个医保的团队啊，还有防监听车队，这队伍全都去了，最起码得小100万嘛啊，我们这一折腾。好，前天郭宝胜的律师啊，郭宝律师到了弗吉尼亚法院申请，说郭文贵的律师没给我们提供一张纸，没提供一份文件，紧急要求啊法庭开庭。开庭就是要就这个问题来说一说，法庭说马上开庭。所以说呢，我们的律师就一听就火大了，因为什么？这玩弄法庭啊，我们给你上千份文件，你没给我们一份啊，你要这个庭外问话我们也去，我们花那么多钱，结果你撒谎啊。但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也是一个机会，因为法庭能看明白他到底撒了什么谎。所以说那个11号的郭宝胜的这个对我的这个问话取消，另外的这个两个听证会是关于西藏和新疆的继续进行。但是就在这时候，好消息又传来了啊。什么好消息啊？这个大家去看路德访谈战友之声，就这一两天啊，随时他叫他们来告诉你们啊啊，战友们。所以说这个美国这个法治系统真的是这个法治，以法治国的好处让每个人都得到公平对待，让你心服口服啊，这就是伟大的美国，它最伟大的基础。这个国家的人不是每个人都好人，都是伟大的，但是这个国家的国家系统、法治系统、民主系统实在是太伟大了啊！不要说看美国啊，咱们国内中央电视台那，哎，美国又政府停摆了，关门了，亲爱的战友们，美国政府停摆还能这样活着，中国政府停摆一天就完了，为什么？中国没法治。在美国这个国家谁穷？国家穷啊，谁富？人民富啊，藏富于民。中国的钱是只有几个家族富，他不缺钱，老百姓都缺钱。在美国的食品比中国便宜几倍，有的都是，什么都便宜。这就是美国在全世界当老大，他是全世界物价最低的，平均啊和这个 GDP 相对而言的，但是是工资最高的之一啊，人值钱啊，人得到尊重，你的劳动获得财富，资产是最安全的，这不容置疑的，是不是？大家都知道。所以说看到中央电视台笑话人家说天天美国着火了，美国这个海啸了，美国政府关门了，亲爱的同胞们，中国恰恰的没有这个，才是盗国贼的嚣张啊！美国恰恰这个就是伟大。你像我们昨天前天等到你们看路德访谈，人家这个法官，人家这个法律系统做出一系列的决定，包括让Roger Stone给我们道歉，那法官非常明确啊，你道不道歉给你时间，你不道歉就是罚你1亿美元，然后追究你责任。然后他再牛啊，不管你跟什么总统啥关系，当过什么竞选委员会，你什么狗屁吃的，马上认，不认就罚你。所以你看 Roger Stone 在全世界的报纸面前丢尽了人，陷尽了眼，无穷无尽的责任，我们永远可以找他来。哎，这个案子现在是跟你有关系，跟吴森有关系，你必须道歉作证，你不作证我就上法官那去。这就是伟大的美国啊！任何人想玩但是玩不了。你看这些亲民贼们乱伦标在网上下了一个200多页的一个反诉书，给我罗织了一堆的证据证状，说我是特务。夏叶良再抄了200多页，林丹宇叫美猴王再抄，还有谁抄啊？袁建民也抄啊，熊建民也抄，史诺啊，韦史和史诺
结果为史是真正的这个受吴曾特别照顾，用吴曾的同一个律师事务所，马蕊强奸案、博讯案和吴曾案同一家律师所，同一个律师。同时问的问题和所有人问的几乎都一样，用的招都一样。所以现在我们把这些东西全发给各个案子的法官，人家这些法官看完以后都是震惊惊讶，很多法官就几十年的法官没见过一个人能受到一个国家统一的标准、统一的理由、对统一的诉讼对待过一个人。所以说这个对咱来讲，战友们，我在中国每个案子都输，他为啥不输？怎么输啊？全拿着枪呢，先抓你，不行抓你爹抓你娘，这叫什么法治中国？流氓黑社会都没有。我郭文贵的本身就证明什么叫以黑治国、以警治国、以贪治国、以假治国，证据假的，证人假的，用黑社会、警察绑架人去，就这玩意儿。上星期4.19亿划走，再上星期2.12亿划走，在这之前划走5亿多，啊，现金，罚款600亿。所以说这两天所有采访的我真的是头懵了，都在问这问题，我重复不完这些话题。哎呀，说的这个，但是美国的法律系统给了我们截然不同的结果啊，截然不同结果。你谁在法美国法院，你陷害郭文贵，你在这折腾的，你都将受到惩罚。啊，这前提是必须是真和假之分，善和恶之分。亲爱的战友们，今天的报平安就到此为止啊，到此为止。我看今天是播出去了啊，好吧，战友。现在为所有的14亿同胞，亲爱的战友们啊，这个祈福，希望这个对这个文贵办春晚办不办、怎么办的问题，请大家多多回复，谢谢。谢谢了，战友们，今天是真播出去了啊，真播出去了。